嗨，Hello， 大家好。今天在下班回家的路上，一个咱中国人华人 call 他家的空调坏了，顺路就过来看看。Let's go。客户说那个冷气不冷，他说里面有风，出的是日风，不是冷风。现在我们经过他的同意，进入家里来了。OK， 那现在这个小师傅现在就在这里故障排查了troubleshooting，看看为什么不动机器。对，他说这个机器不动，因为他今天也是用那个什么在，他也试了，然后他说是外面那个 brake。哦，是啊。是不是？我睇下先。看你看。Curb is because the compressor burned. 哦， It shorted the ground. 哦。Yeah. OK， 现在我们故障排查了，它的压缩机呢已经 ground 掉了，ground 掉说明它压缩机已经 burn out 了，已经烧掉了。烧掉了，它有什么现象呢？它就是说客户一开机的时候，它那个外面的 brake 就 chip。那 brake 为什么会 chip 掉呢？因为这个压缩机这里 ground 掉了，因为这个线一直连，从这里要连到它那个 brake。所以说我们现在 troubleshooting 就完成了，差不多 1 minute。Right now we are clear everything。所以我们下一步解决方案呢，因为这个房子呢是大约25、26年了，这个机器呢是 Converse build， 所以我们现在测试它的浮梁，看看有没有漏。如果说不漏的话，那就更换室外机可能就搞定。如果说浮梁如果一旦漏掉的话，那就说明要更换整个机器，因为这个机器是什么呢？因为这个机器是 R22 的，R22 的现在已经 stop made 了，已经停产了，现在全部都升级了 R14A 了。所以说它有泄漏的话，说明里机外机都得换。我们现在测试到它的浮梁是 leaking 啊 ，leaking is normal。What's mean？ 意思就是说它只更换室外机就行了。它那个室内机是不需要更换的，因为它这个浮梁的类型是 R22 的，所以 R22 的已经 stock made 了，要 update to R14A。待会要看一下它的里机能承受多少压力。如果说它的里机能承受350个压力或者450个压力的话，那就可以 update to R14A。如果它的里机是低于300个 psi 的话，那就里机外机都得换。所以我们一会还要去看一下。好。今天的 troubleshooting 已经到此结束了。See you next time, guys. Goodbye.